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烟壶味厨房。夏天我们要多吃苦瓜，今天搭配几个鸡蛋，分享一道好吃的下饭菜，清脆爽口，不油腻。接下来一起来了解一下具体是怎样制作的吧。首先根据家里人口的多少，准备适量的苦瓜，把头和尾切掉一小部分，然后对半切开。接下来准备小孩吃饭的勺子，把里面的瓜子、瓜瓤刮干净。苦瓜的内壁有一层白色的膜，这也是苦味的主要来源，所以我们也要处理干净一些，这样可以减少80%的苦味。然后再简单的给下刀，苦瓜也不需要切太薄，大约在2个1块钱硬币的厚度。如果切太薄的话，在腌制的过程中很容易断，炒出来的成品也就不好看了。全部切成视频中这样的厚薄，放在大一点的碗中。因为苦瓜属于凉性，我们这边也称之为凉瓜。接下来就是关键的一步，往里面加入2大勺的白糖。腌制苦瓜的过程，我们千万不能加食盐，因为食盐渗透力很强，腌出来的苦瓜会软塌塌的，那样会影响整道菜的口感。搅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左右。苦瓜要好吃，我们要准备1小把白玉菇，增加鲜味，也不需要太多，1小把就可以。把白玉菇切成小长段，放在大一点的碗中。白玉菇看似非常干净，其实表面难免有一些细菌或者是杂质。往里面加入小半勺的食盐，然后再倒满多一点的清水，下手抓拌一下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一些杂质或者是细菌。经过这样处理一下，我们吃着也更加的放心。接下来准备2颗过多的蒜，1块老姜和几个小米椒。首先把大蒜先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稍微细一点的蒜末，全部切好放在小碗中。1小块去皮的老姜先切成薄片，再切成姜丝，最后全部切成稍微细一点的姜末。全部切好和蒜末放在一起。喜欢吃辣一点的，准备几个小米椒切成斜刀片。小米椒不仅可以增加辣味，同时还可以搭配颜色。如果吃不了太辣的，也可以用大红椒来替代。现在的苦瓜也已经腌制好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腌出了很多的水分，这些都是苦味素的主要来源。接下来倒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或者是放在流动的清水下冲洗一下。洗净后的苦瓜，我们要用力拧干水分，这样方便下一步的操作。全部处理好放在盘中备用。另起锅，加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温烧热以后，把准备好的鸡蛋液倒在锅中。鸡蛋的数量也是根据家里人口的多少来定，今天我准备了4枚鸡蛋。刚下锅的鸡蛋不要直接去动它，大约煎至1分钟左右，我们稍微的推动一下，这样可以使蛋液快速的凝固。鸡蛋营养丰富，富含优质的蛋白质，也是我们日常生活中蛋白质的主要来源。鸡蛋的老嫩程度也是根据自己的喜好，喜欢吃老一点的，我们就多炒一会儿。我家小孩喜欢吃嫩一点的，我们炒制的时间就不需要太长。把稍微大块一点的划成小块，这样方便在下一步的烹饪过程中入味。炒成视频中这样嫩嫩的，盛在盘中备用。另起锅，不要放油，下入准备好的苦瓜，全程开大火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把苦瓜表面多余的水分炒干，从而炒出香味。很多朋友炒苦瓜喜欢用焯水的方式，其实那样焯过水之后
营养很容易流失，而且口感也会大打折扣。很多朋友总是担心苦瓜炒不熟，其实苦瓜也是可以生吃的。大约翻炒1分钟左右，苦瓜水分也炒干了，同时炒出了香味。接下来往锅中加入花生油，然后把切好的姜蒜、小米椒也倒在锅中，处理好的白玉菇也倒下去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把苦瓜炒出蒜香味和辣味。快速的翻炒均匀，把白玉菇表面的水分炒干，炒出香味，使白玉菇和苦瓜完全的融合。大约翻炒1分钟左右，往锅中加入少许的温水。接下来加入大半勺的食盐调味，其他什么调味料就不需要添加了。快速的翻炒均匀，因为我们要加入鸡蛋，这里就不需要添加鸡精、味精了。我们吃的是食材的本味，因为今天的白玉菇没有焯水，所以要稍微的焖一会儿。像这种菌菇类，我们一定要完全煮熟，这样吃起来才不容易中毒。接着把炒好的鸡蛋也倒在锅中，快速的翻炒均匀，把鸡蛋和白玉菇、苦瓜完全的融合。脆脆的苦瓜搭配上雪白的白玉菇以及金黄色的鸡蛋，几种食材搭配在一起，看着都非常的有食欲。在出锅之前加入水淀粉，搞上薄薄的芡汁，这样可以增加菜品表面的光泽度，看起来特别的有食欲。稍微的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一道营养又美味的苦瓜白玉菇炒鸡蛋就这样做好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如果你也喜欢这种做法，就赶紧收藏起来。白玉菇吸饱了蛋香，每一口都带着菌菇的鲜甜，鸡蛋则像温柔的调和剂，因自身的浓郁平衡了苦瓜的微苦，让整道菜既解腻又开胃。平凡的食材也能炒出贴心的味道，不管是用来下饭还是下酒都非常的不错，主要是操作还十分的简单。如果视频对您的厨艺有那么一点点帮助，就麻烦点赞收藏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